三个点，女孩在篮下，然后男孩罚球线，好不好？罚球线就好了，两个都罚球线，左右两边当他的左右护法，他进了，其他人才可以投，好不好？来。先加油喽！好，来预备 ，One Two Ready Go！ 哦，厉害！有没有大头玩家换你？大头玩家换你，还是你在换？好，欢迎，可以帮他捡球。好，恭喜！好，不用看时间就知道第二组获胜了。好，那我们到掌中央。来拍照一下，输在鸟地。来合照一下。